好，停，好，来，再来，我们所谓的 jump to the ball 跳向球边，来，就往篮筐3分线的位置站。所谓的跳向球边，好，我们的防守基本原则就是刚刚有讲过了，球、防守者、篮筐成一直线，对不对？但现在问题来了，球离开了，我现在变成帮忙边，虽然还是墙边，我还是变帮忙边。帮忙边我的防守的跳步的位置改变了位置，我不能以篮筐方向去做。我们有很多的选手，通常一球离开就是往篮筐的方向走。我往篮筐的方向走，虽然我可以防止到我的防守者，但是我对于持球者距离太远，所以我要往来球来传球，我要往球的位置跟篮筐的中间点跳1步的距离，好，跳1步的距离，球、篮筐、防守者跳1步的距离，而不是往篮筐的方向去做帮忙边的位置，是以球的位置去跳1步的距离，这样知道吗？好，这样做真正，好，再次来，来对，go，来 go， 好停，这是第一个，所以比较压迫侵略性的防守。第二种叫做 outside， 就直接做帮忙，当他做传球，我是直接做帮忙的时候，那帮忙就不是我一样是往那个球边的方向去跳，但是我的双手是敞开的，要往这边缩，大概1步半的距离，刚刚是1步的距离，现在是1步半的距离，两个手好像手枪一样，一只手举着球，一只手举着人，好，在这边help，随时做调整，然后如果太近，我要随时做调整，这样了解吗？好，再看一次，我球在这边，干扰传球，help，1步半的距离，然后左右做操作，好，左右做操作，来，再一次，来 go。好，停，好，到这边来还有一个我们刚刚只做到10人，就是停。那另外还有我刚刚做的跳步的动作，就是我过来的时候，我要假装，不，我假装要去帮他，但是我实际是要回来的，我要做假动作，好，这样了解吗？好，来，再一次来，go。好，停，小球，先做第一种的，全部做deny的人就话，deny，过来，不，对球，这是球，协防的这是deny，来一遍 ，go。停，来全传进，好，回来，你手，好，停，有没有在球线？这一条叫做球线，我们现在做deny嘛，那你球线不见了，这条线是球线。那你手要在我球线，所以你要在哪里？对呀，再出来，对呀，所以我球要在球线上，我的手要在球线上，所以刚刚的位置就太偏于往篮筐方向去走，所以当他切入的时候，我要距离就很远，所以我往球边的方向走，好，了解吗？来，再一次，来，过，来，快，盖住。来，这样子做 ，help， 停，好，不动，好，不动，来，你看他现在这样子做，你的防守者在球那边，所以该怎么看？你要怎么样才能够做？你看，怎么样才能够做到左手指着我的防守者，右手指着持球者？怎么办？我们要做帮忙边你的右手要指着球，他左手指着你的人在哪里？好，指另外一只手。对啊，所以呢，我不能说只有这样子，他们有人在那边，你指后面去了，所以我要调整位置，我要调整位置，除非他走，往后走，帮我开始调整，我的手还是在漂亮，还在我的射程范围，我如果这样子的话。那又是另外一种防守方式了，但是他跑后门了，跑掉了，来不及退，
好，来再一次来，够，好，快，来最好你看哈，我们在防守完之后，那个进攻者越退越后面，好事，我们就是要让他远离篮筐，所以当我的位置踩对了，他的接球者他就会一直往后走，那对我们的防守威胁就降低很多。好，所以为什么说我要往那边去？来，球传，我顶那边，他这边接不到，他怎么办？那怎么才能接到球？他离开了最好。因为他离开了最好，远离我，我威胁降低了，你走到那边去，走到那边去，走过去，我就可以踩这边做帮忙，因为你没有威胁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他越往后对我们越有利，他越往后，我距离就可以越开。好，来再来，来，帮忙，停！你看得到他吗？传过去。你看得到他吗？怎么办？好看。对吗？所以当我的眼睛看不到我的防守者的时候，表示我踩太高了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不是走180度嘛，我在往前倾45度出去，往前倾45度出去，就可以去开。往前倾完之后，我开始在抓我的进攻跟防守者。我就成为一个三角形了，对不对？能够守到正三角是最好的。那看你的能力，我移动速度快，我可以守到正三角。但是我移动能力不是那么快，我就往我的防守者偏。所以为什么我刚刚讲说1步的距离跟1步半的距离？那如果你移动速度更快了，我会移动到2步的距离。所以基本是deny 1步，帮忙边1步半。你能力更强2步。哪能力再强，这个是个废物，3步，因为他一个大中锋根本不会投篮，所以我就查这边走，他接到球传球，他也不会过人，他只有传球，所以我就越往这边去，是不是？好，来再一次，好，停，好，这是2个基本的概念哈。那接下来